我腿没知觉了，麻了。你带他们下毒，我引开他。你回来，二舅，你就是个保安，你看大门的，你干嘛扯那边去？你会死的，二舅。好，我这辈子没什么出息，让我有出息一回，我要当超级英雄，我要超级英雄了！呀！放开我！刘少，你冷静一点，冷静。我二舅他还没来呢，我要去救我二舅，我二舅还没来呢，放开我！我要去救。刘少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刘少，我要救我二舅，我二舅没事。你救不了他，你救不了所有人，这是你告诉我的。我知道你现在特别难受，但是你就不希望看到你这样，你必须振作起来。二舅呢？没。我就是个小保安，一个看门的。我在这儿装什么超级英雄啊？我谁都救不了，我谁都救不了。我到头来我把我二舅我都搭进去了。不管别人怎么看你，在我心里我一直都很相信你。他们也是。你从来都没有放弃过我们，你现在要放弃你自己吗？这个做人呀，得明白自己什么位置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。还有，男人可以没本事，但是不能没出息。本事呢？哪来出息？你顶嘴还挺一流了你哈！别人看不起你那都不重要，但是如果你连自己看不起你自己，那你真是个孬种。来了之后啊，好好干，别给我姐和姐夫丢脸，别给我丢脸啊！同学们，我们现在已经无路可逃了，救援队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来。现在摆在我们面前的只有2条路。第一条，继续躲在这儿等死；第二条，就是跟大蛇死磕到底。我希望你们能够相信我。相信孟娜，更相信你们自己。我们一定能够逃出去，好吗？好。
开动！打！没事吧？太好了，终于死了！啊，雪莉！往前！莫娜！事情B计划！大成！莫娜，点火！我做不到！我死总比大家一起死强！点火！
逃走！哎，逃走！学长，我以为你死了。没事，我还活着呢。这么担心我了？又开始了。做人啊，可以没本事，但是不能没出息。喜欢人家就要负责到底。你那个户口本还往那放着呢，你们俩什么时候登记？你没死啊？我以为你死了呢。哎呦！小心啊，慢点。没事的啊。谢谢啊。来，不用谢，慢点。清干净了，小心点，清干净了。谢谢你带我们走捷径，不然我们根本来不及赶过来。我应该做的。孟娜，教官，我收回之前对你的评价，你会是一个非常合格，不是非常优秀的空乘人员。谢谢教官。翠花，小月月，翠花。哎呀，俺还以为看不见你了呢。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呢。怎么可能啊？俺可是 superhero 啊！哎呀，你没事吗？没事。哎呀，他俩怎么搞一起了？我们永远不分开了。可能是患难见真情吧。我们去民政局，我们等去。患难见真情了，对，患难见真情了。那孟娜，那个其实我那什么，就是我那什么，也就，啊不，当然我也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，当然就你，我愿意。那个，你说啥？我愿意。我也愿意。汉西市丽人空乘学校爆发大规模蛇灾，大部分学生及时疏散逃生，少部分学生也在随后的救援中获救。走！同学们不用害怕，这个东西呢是蝙蝠蛇，虽说有剧毒，但是呢它一般是不会主动攻击人类的啊。哎呦！同学们，我已经控制住局面了。瞅我就是不玩，白人了。完了，完！你们超时了。报告考官，
在本次考核当中，我担任乘务长角色，有情况汇报。说。李梦娜在本次考核当中不听从指挥，擅自行动，导致大家考核超时。我认为，空乘之间需要的不是竞争，而是合作。考官，就是啊，考官，要不是李梦娜擅自救小柔，我们也不会超时的。对啊，考官，我们大家都觉得很无辜。小柔，是这样吗？啊，小柔啊，没事的，大胆说啊。对。考官，您听我，你以后的工作中，面对的人际关系会比现在复杂得多。如果你连目前的状况都无法解决，那你不会成为一名合格的空乘人员。真晦气。二舅，二舅，出大事！大事！你吵什么？蛇！咱学校的蛇非常不正常。你想气走是吗？你想干嘛呀？我想的是，咱们赶快找有关部门，咱们进行检查，咱们防患于未然。你知道这么干咱们有什么结果吗？什么结果？咱们就滚蛋，开除了。不是，做人可以没本事，但是有志气，知道吧？你想想。给我。蛇。我就放绳。没别的情况了吧？哦，对了。刚才有个色狼溜进学校，我让他给跑了。这是大事啊！快抓他去！好，我这孩子，我去找。我不知道因为什么得罪你们，让你们一直看我不顺眼。如果有的话，我道歉。真令人头疼。你不是想知道我为什么会讨厌你吗？就是看不惯你什么都要抢风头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你见不得我抢风头。是因为你内心太自卑了，你明白了吗？哈尼啊，哈尼，刚才有个臭保安抓我，现在我进学校了。好啊，咱们老地方见。那老地方见了。走吧，让他在这里好好反省反省，该怎么团结同学。啊，对了，小柔，记得把更衣室的门锁一下，确定要关好哦，不然马苏姐就不会和你做好朋友了。对不起。我收到那家航空公司的通知书了。真的？你呢？太好了，我还没有买。躲哪儿去了？去哪儿去找？
是这儿。我去，走。你还好吧？没事。那可以把我放下来吗？抱歉。请问你叫？我叫超人，不是流氓的流，超人的人，刘超。谢谢你，我叫蒙娜。刘超，找人没有啊？哎，二舅，不是乐队，那个赶紧过来训练馆更衣室一趟，真出大事了。over。这蛇呢？刚才很多蛇呀，怎么就没了呢？这不可能啊！超，不是啊，你咋迷迷瞪瞪的呢？我说多少次了，做人可以没本事，但是不能没出息。不是二舅，真的很多蛇，非常多的蛇，而且是剧毒的扁头蛇。刘超说的是真的，那些蛇长得不太正常，而且都挺有攻击性的。我觉得现在大家在学校里都挺危险的。中，我信。那你们想干嘛呀？啊，让我通知校长，在1年1度最重要的毕业典礼上疏散全校是吗？这么闹吗？好办法。我知道现在学校领导他们都在哪儿，跟我走。哎，走！哎，干什么？回来！给我回来呀！你这干什么？你给我回来！各位领导这边请。这个呀是咱们水上迫降的一个训练场地啊，我们呀一直按照校委会的要求，走，严格执行。哎，校长，各位可以完全放心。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校长，怎么了？校长，我有紧急情况跟您汇报。咱们学校现在出现了数量不详的毒蛇。毒蛇啊！我的建议是，咱们赶紧疏散他们全体的师生，咱们撤离这个地方。胡闹！咱们学校怎么可能有毒蛇呢？我能作证，校长，我刚才被几条毒蛇围攻了。你被开除了，立刻马上从我面前消失！不会！校长，学校现在多少人？咱们学校有多少人，你知道吗？这么多学生，如果要是出了情况，你作为校长，你知情不报，法律担得起你责任吗？学校有蛇就有蛇，毒蛇。校长，这你得搞清楚，毒蛇这事都差人命啊！哎，搞错了，我的责任啊，对不起。我们学校一直以学生的安全为第一要务啊！各位领导，咱们继续参观啊！继续参观。哦，好。安全隐患一定要注意啊！刘超、李梦娜给予开除处分。蒙娜，我有办法了。哎，你们什么人啊？这里面不能进的。不，紧急情况，同学，不好意思，紧急情况，不好意思，同学。来，各位领导，请进啊！校长，哎，校长，今天晚上咱们所有的灯光、音响全是咱们学校最新购置的设备，校长，一流的别开出小差了，行吗？校长，哎，咱别开出小差了，行吗？哎。
哎，各位领导，好好看一看啊！哎，各位校董啊，等所有的毕业考试啊结束之后，我们呀就在这里举行一场盛大的毕业晚会。届时啊，我给大家准备了大大的惊喜。今天的老师们、同学们请注意，咱们学校现在出现了不明数量的毒蛇，请老师们、同学们冷静有序的撤离。校长，这怎么回事？问学校的停车场，坐校园巴士离开。这搞错了，他说别的事呢。校长，这可不是小事啊，必须说清楚啊！各位，我郑重强调，我们海西丽人空乘学校绝对不会有。